喜欢迪士尼的音乐吗？有看过三排电子琴与钢琴的合作吗？10月19号礼拜六在7点整于博尔的 Banana 音乐馆，2位老师将带来迪士尼之夜，其中有阿拉丁、美女与野兽、小美人鱼、仙女奇缘、迪士尼爵士以及迪士尼组曲，有独奏也有合奏，现场还可以小酌一杯，是不是超级享受的？听说还有隐藏嘉宾，名额有限，记得购票哦。